啊，房地产都趴在地上了，然后房地产的从业人员从上到下可能就已经组织了好几场凯达格兰大道的大游行，会丢鸡蛋。对，那所以到时候贷款政策就会怎样？就会解禁。好，就像我们以前啊，大概这个以前没很以前哦，在2018吧，16、18的时候，我看起来什么规则都没有，就是没有什么第二屋哦，但是那时候没有8成啊，什么第二屋不会规定你5成啊，你第二屋一样7成啊，第三屋也是7成，你的收支比有过你就贷啊，然后贷完之后也没有说你不能够重新借价用挂式，挂式也没有说不能够再去买房子，都可以啊，这个就是房子在涨就会一直管制嘛，然后把它的那个限制都拔光光的时候，就是政府要引导人家去那边的时候，对，所以市场本来就是这样，热闹的地方管制就多。然后政府希望你去了，大家都不鸟他，就没有人要去那个地方。那种情况，它当然限制管制就会少，然后到时候的房地产哦，就会解除很多条条框框啦，就房地产万解就会发生了。台湾房价暴跌不是你想的那样哦，三大惨况正在等着你。先说结论，暴跌发生的时候，你可能没工作了。第二，你的股票变成壁纸；第三，你没有地方住。那跟一般人想象啊，台湾房价暴跌，我可以抱着现金哦，立刻去抢自己心目中的房子哦，有很大的差距。从美国跟日本的经验来看，这些在台湾也都很可能会发生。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上一期影片聊了高雄哪里的房子最受欢迎，如果你还没看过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来跟你讨论台湾房价暴跌会怎样哦。这是我们来聊说看空主最喜欢讲的房价暴跌哦。你现在看新闻应该也是啊，什么什么预售跌多少啊，谁谁然后就已经不买房了，整整有没的。那我们就来讲说，如果房市一崩，不是说缓慢下跌哦，是像顺崩哦，瞬间崩盘的那种发生大跌的情况，那到时候情况会变什么样子哦？好，这是有教科书可以抄的哦，那就抄美国跟日本哦。那你说那个我们的金融环境不一样啊，所以有日本嘛哦，这个金融环境也跟我们就很相近的。好，首先会发生的事情就是预售屋卖不掉哦，然后建商又不敢盖新的案子，不敢买新的土地哦。那这个春江水暖鸭先知啊，你就去看各地市政府的土地标售的标托率如何，就是说那是原料。那你买下去之后，现在不是限18个月要动工？那也就是说，建商他们就是像在高速公路开车，他看很远哦，就是前面快要堵车，他就不加速了哦，他就不会去买那块土地了。那以目前的那个土地买卖的情况来说，还是高雄的建商还是在抢地的情况之下哦。那这是预售的部分，那预售都跑不掉，那中古那交易量也会急剧降低哦。那房地产的交易量会非常非常的低，非常的惨淡，崩盘会发生这种事情。不是说一堆房子挂出来卖，然后大家就抢着买，不是这样，就是跟股票的那个下跌一样，一只股票正在下跌，你怎么会想说赶快去抢？一定是说在那边等嘛。结果我等久一点，它又更便宜一点了，然后那我就不急哦，就变成这样。好，那接下来发生什么事？接下来会发生银行产生大量的呆账哦，因为以台湾现在的房市政策，首购你只付2成呢，那银行是出比你还多的钱呢，银行要出到8成哦，那就算是第二屋，银行也要帮你出一半。所以银行的现金就会出现问题，而且在大崩盘的时候，就金融环境动荡，很可能会出现民间挤兑风波哦，大家都会怕银行快不行了嘛哦。那这个我说明一下，挤兑就是说你存在银行的钱哦，其实不是说真的完完整整的趴在银行里面，银行它也是盈利单位啊，它要拿钱去做事啊。像那个之前的第6波信用管制有什么准备率有没有？它提高了准备率，那个准备率就是说你的钱放在银行里面，银行有多少，它只要留多少准备就好了。好，那这影响的东西就是说准备率调高，意思是说，假设你放1000万在银行里面，那银行本来可以拿一大部分去，然后准备调高，它留比较多了，它就会影响它的那个综合投资起来的绩效，因为它可以动用的钱就比较少了。那就是这样，一选的就是央行公布的存款准备率，像这一张是去年6月公布的你看我框起来的地方，活期存款10.525%，就是说100块存进银行实际上银行只会准备大概10.5块钱那剩下的这些89.5块，那都会拿去做他要做的放贷的业务那也就是说，如果发生挤兑的时候，你就冲进去跟银行拿100。银行还不得不给你因为那是你的钱，一拿是不是还没拿的人可能就有危险，这就是挤兑。那现在也有那个中央存保就是说一间银行你里头放300万，要是这个银行挂了那国家保国家会赔给你，对，但是额度就是300万啊。那像我观众那么多人都超过那
就要搞得，当然你全部趴现金在银行这件事也很奇怪哦，不是大家都会一些组合技吗？什么美债日房等等哦，让钱动起来。总之就是说300万啊，然后拆很多笔哦，那这样你假设有5000多万的现金，然后你都拆成300万 ，OK， 那你这300万大概都是安全的。那挤兑也是银行最不想要看到的事情哦，来不及支付。台湾近年来哦，过去4、5年了吧，疫情之前是有发生过的，就是莫名其妙社会的风声传出来，我忘记是哪一家，然后很多的那个大妈大爷在凌晨排队，因为怕他倒，怕说啊我现在不去领哦，然后就被人家领完，我的钱就不见。现在是不会了，那些大爷大妈应该也不是说每个人存款都在300万以上。那一旦发生挤兑的时候，政府一定会介入，不然就要怎样，就要动荡了哦，动荡。这边啊，我八卦的时候我再一起讲一讲哦。好，来，然后再来是社会也会发生巨变哦，社会巨变。首先第一个冲击到的就是你跟我的工作哦，因为台湾大部分哦还是中小企业，你不要看说上市贵公司好像很多哦，其实他们请的人哦占总受雇的人员里头的成数哦还不到30%，那绝大部分都是那个中小企业。那中小企业哦很依赖房地产啊，就是说老板娘拿自己的房子去压钱的都这样啊。不是说每个中小企业都那么会赚，你知道哦？那到时候银行发生了问题哦，那中小企业就他们筹资会更加困难，然后就会有说，那个公司宣布倒闭哦，然后结果他这间公司倒了，它会造成什么？另一间公司的呆账啊，然后就连锁，第二、第三间这样，然后股市一定也会大受，应该是说房地产要跌之前，一定是股票的表现已经迷迷毛毛，而且维持一段时间，你不能够说像那个什么台股很刺激嘛，就突然下跌，然后过没2周又拉起来哦。那这种的话，就是说反应还没有震荡到房地产这边，那到时候股市已经趴在地上了哦。这边也有教科书可以抄哦，就日本，日本在泡沫经济以后，股市是直接对半砍哦。那所以我们接下来面对的是什么啊？就第一可能没工作了哦，因为公司啊就不好经营啊，哦体质不好的老板就会怎样，跟修哦，跟造哦，不然继续拖下去。那就会变成一滩烂账哦，就是像以前发无薪假的时候，无薪假哦，你不要看说那些大厂，因为新闻都是大厂，多的是那些靠大厂吃穿的中小企业哦，都收了一大堆。来，第二个股票变壁纸哦，因为整体金融崩坏嘛，然后股市一片看惨这样。第三个你没地方住，这个会发生哦，那不然就会遇到银行怎么样要收你的房，因为到时候你还在缴房贷，你缴不出来啊哦，然后怎么样，然后甚至在外面租房子，然后房东因为股票被断头，因为公司在裁员，怎样，他收回房子或者他卖房子等等有的没的，对租客来讲，他的杀伤力又更强了。哦，那银行是不太会，就说银行照章办事的话，那该法拍哦，就会形成说一个没地方住的情况，你可能就要回老家，就像那个周杰伦的《稻香》的 MV 里头就是拍这个就被裁员回老家的情况。妈的，现在不是人人都有那个田野间的老乡可以回去，好不好？好，最后是政治层面，我也不想讲政治啊，但是必然会遇到哦。就是首先政府会推出大型的纾困跟金融维稳的方案，针对银行跟企业还要进行纾困的救助。我们有一支规模很大的基金叫信保基金哦，平常大概也是干这些事情。那钱不够的话就举债哦，然后政府再慢慢还。最后你要知道要花多久才会恢复元气哦。好，那我们来讲，如果真的房价大崩哦，大概要花多久才能够恢复元气？我讲是大崩哦，那个一般的崩盘哦，就是我们正常房市的多跟空的那个空的最底下，至少它再加1倍的跌幅哦，就是房地产趴在地上的这种哦。那一样就看日本哦跟美国。日本哦，1986年泡沫经济，2000年开始复苏，回到高点，2024年2月22号，你看这张图，34年，这边讲一个八卦，就是说时隔34年会发生什么事情？就是当初被套在泡沫经济，然后房价都腰斩啊，可是你贷款还是要照还的人，房贷都还完了。那所以说日本呢，民间已经最近有一个声音出来，虽然他们通缩中啊，但是民间可支配的消费有显著的提高，就是老人都把房贷还完了，那就这样。然后在2024年2月22号上午10点过后，有日本经济温度计支撑的日经指数突破了39000点，刷新了1989年12月29号创下的纪录，34年呢，重返荣耀。那再来是美国次贷风暴嘛，2007年开始爆发，然后回到顶点。我讲顶点就是标准普尔500指数那突破2007的高点时间是5到6年但你不要忘记美国为什么回血那么快，它可以作弊啊，对不对？它可以开外挂，它可以印美钞，然后去收割大家其他的国家，日本就不行
OK， 那就大傻逼政策，推出一堆荒谬的政策，然后逼一些周边的国家要配合。像 Elon Musk 之前不是就在查美国的账Doge嘛？那个我们华人这个历史啊，有传承下来，就是我们看啊东厂美国的历史太短，他们可能对东厂什么都还没有这个概念。OK， 好，然后他就查账嘛，然后跑出很多新闻来，你看核发了3.3亿美元的资金给未成年儿童。甚至包含一名9个月大的婴儿获得10万美元贷款，哇嘞！9个月当老板了，9个月大婴儿叫他签自己的名字都不会签，不办法拿到10万美元的贷款，你看这就腐烂了所以很夸张啊。那我们现在把镜头转回台湾如果台湾发生这种等级的房价暴跌，我会看先猜10年以上恢复元气，而且很容易会发生的事情，我看也不是什么股票啊经济方面的问题，我看起来更有几率的是。要么就政治，要么就天灾天灾不用讲，你看缅甸大地震，对不对？然后我在拍这支影片的时候，刚看新闻说东加群岛也发生7以上的地震。我一查纽西兰，然后更旁边的地方就离台湾很远了但是你看这个是太平洋的板块大陆，不知道最近在干嘛。天灾政治的部分就是对面嘛就对面就不多讲这个怎样讲都有问题啊，所以就先避而不谈。好，那就到时候。假设台湾的房地产趴在地上，房子变得很便宜，看空一族会有能力买吗？我跟你说，他没办法。他引以为豪的股票也跌了，工作可能也没了，因为他在中小企业上班嘛，在大企业上班也是勒紧裤腰带过日子不然无薪假怎么来的好，在那种情况之下，他怎么会有能力去买房子？对不对除非就是怎样，他看跌台湾经济，不然叫他放空赚了一大笔不然的话就是间接的放空，就是说他。都不去投资，他就把那个他赚到的钱都怎样，他就把它弄成金条，然后藏在家里然后到时候他去换那些房子，就这样不然在这种大家都在惨的情况之下，他怎么有办法突然掏出大量的现金去买房子？对，所以在他们讲说房价大跌这件事情，他不是说不会发，我也没那么无脑一直看多什么的，但是房价大跌一旦发生了，那个到时候一定是哀鸿遍野的状态那。到时候叫做上车会更难上车，到时候只会有一种人在那边开开心心，是什么人也不是我是那个现金很多的大包租公。现金很多的大包租公是怎么样？他就做一些跟景气比较无关的生意，比方说平常收租金，然后收，然后等到这个房价大跌的时候，他就可以发动现金，或是用一些优惠贷款政策来买房子。为什么？因为到时候贷款政策一定会解禁。就像我们现在第7波信用管制以后，第2屋5成，第3屋只能贷款3成房地产都趴在地上了，然后房地产的从业人员从上到下可能就已经组织了好几场凯达格兰大道的大游行，会丢鸡蛋。对，那所以到时候贷款政策就会怎样？就会解禁。就像我们以前大概这个以前没很以前在2018吧，16、18的时候，我看起来什么规则都没有，就是没有什么第2屋但是那时候没有8成什么第2屋不会规定你5成你第2屋一样7成第3屋也是7成，你的收支比有过你就贷然后贷完之后也没有说你不能够重新借下用挂式也没有说不能够再去买房子，都可以这个就是房子在涨就会一直管制嘛，然后把它的那个限制都拔光光的时候，就是政府要引导人家去那边的时候，对，所以市场本来就是这样，热闹的地方管制就多，然后政府希望你去的，大家都不鸟他，就没有人要去。那个地方那种情况，它当然限制管制就会少，然后到时候的房地产就会解除很多条条框框啦，就房地产万解就会发生了。我的判断是这样，因为看过去起来好像也都是长这个样子。对这几件事情先讲，不然怕忘记。就现在不是房地产吹冷风嘛，这已经是事实了。那我自己的观察是这样跟你分享一下。先说台北台北市、新北市。那台北目前依然持续在成交那成交的行情没有特别的高，也没有特别的低，就行情这样。只是说现在的买方分布已经变成说 50% 是自住换屋那 50% 是财富传承，投资客几乎都离开台北了。那我想这个也不赖嘛，就没有投资客在那边恶性炒作那前面讲到那个 50% 自住换屋很重要的考量就是小朋友的学区所以蛋黄依然非常坚挺那 50% 的财富传承那财富传承讲的就是就天龙人嘛有钱的天龙人，那通常都是怎样？长辈就是
看生几个小孩，然后每个小孩一人帮他们买一间这样哦，要给小孩的这种属性，所以他那个也没有要投资，也没有要炒作啦，就是保值就好哦，财富传承哦。那你有钱，你要放在全台湾最顶尖的房地产市场哦，来自住换屋或是财富传承都可以哦啊。只是说现在成交在4500万以上，已经是目前的常态哦。我居然还有观众哦，去买超过1亿的大安区房子，然后他们说我台北前辈的团队服务是非常的顶级啊，他们的家族很满意这样。对，所以你要看那些财富传承用的房子或者好学区的房子哦，你就加我前辈的 LINE 小老鼠拜台北，小老鼠买台北这样。加了你就看到他的大头贴，那个是助理在顾的，那他们会不定期的 po 这些房子给你参考。OK 啊，那讲完台北讲高雄，高雄的情况是也一样市场降温那之前的乱买乱出价族群就不见了，我认为这样很好，因为这样子我们就可以专心瞄准重大建设，就比较不会有那外行乱出高价的乱，你知道。那自从我拍了会员影片我会员影片不是说都会拍重大建设嘛？那陆陆续续我拍了高雄的重大建设有，楠梓台积电到凹子底3大开发案、富邦凹子底 BOT 案，到71期4地重划、新高雄火车站，到亚洲新湾区你们观众很奇怪我拍一个重大建设，你们就跟着买一个重大建设附近。高雄我是很有信心啊，没想到说，这个观众好像比我还有信心买的比我还贵，买的比我还多，真是蛮夸张那看好高雄，你瞄准重大建设，就找我推荐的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那在高雄你要卖还是要买那你就给他们一条龙就好了，就跟我一样，我过去10几年都是他们处理的，这是真的那我付的中介费这样子加起来早就超过7位数。那你看我还是愿意推荐他们就是真的很没问题嘛很专业很 OK。他们的 LINE 是小老鼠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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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老鼠5个 go 那他们有答应我说会 po 在这支 LINE 的房子是都会挑过就是专门给买房阿元的观众。那这些房子都怎样？都适合自产，也都在重大建设旁边，你可以加那个 LINE 来看看高雄没有台北那么贵祝你自产顺利，来高雄玩得开心，赞赞。好，来讲八卦，讲八卦。那台湾房地产要发生崩跌的几率高不高？我现在讲的是几率那几率非常不高而且这个非常不高是不高到什么程度？是不高到我个人认为没有到什么10%、20%，就是一旦发生了就是股票真的要很严重、很严重，要持续1年、2年、3年以后才会波及到我们台湾的房地产。为什么？我们看一个比例银行局的余放比银行局余放这个资料很新我们的银行局还不错就是我现在截图的这个资料是114年1月份的，你看现在才3月然后1月的，这就更新的都很快。好，余放比就是看谁还不出钱简单粗浅的理解长这样。然后这截图上我直接截最底下就是综合综合的话你可以看到百分比那0.16%，这什么意思？这就是全部的银行。然后我看还有什么乐天银行，有人在用那个吗？这个我不知道。好，那这个余放比0.16%，什么意思就是1/1000，就是1/16。换句话说，目前的台湾房地产1万间里头才会出现16间缴款出现问题1万间里头才会出现16间缴款出现问题。我换个方式表达，这个叫做1万间里头有9984户都没有问题。那这16户里头也不是说什么因为怎样怎样怎样然后缴不出来，然后房子被法拍，然后导致什么余放比加，不是这样，而是你要不要看一下这1万间里头16间出现问题的，你去看法拍市场就知道，真的没有什么。当然它看起来叫做因为缴不出房贷，所以房子被法拍，结果的果是长这个样子。但是事实上你去了解一下法拍为什么这间会被法拍，多的是什么？做生意失败，要不然就乱搞赌博或者怎样，导致他没有钱去缴房贷了，所以他流入法拍，而且这种的数量非常的多，这种数量应该占法拍数量的7成8成有那剩下的就是一些很特规的操作比如说卡租约怎样那个我们就不讨论。我要表达的事情是不是任何一间法拍都是因为它兜路出现状况，它通常是因为它乱搞像我们大家网络上最常讲的不是说新青安这些家伙，然后等5年以后宽限期一过，法拍就会爆量。
我跟你说，到时候应该也看不太到什么爆量，即使是爆量也没有关系。为什么？因为1万间才16间，1万间假设喷到32间，再加1倍，对其他的9900多间有什么巨大的影响吗？就没有啊。会爽到谁？会爽到那个现金很多的包租公，就这样，他们要去收房子。他们收房子不是要房地产在那边上涨，你知道？他们收房子是很单纯的多几间房子就多几笔租金收入，大概就这样。房子是涨是跌，它都完全没有关系。然后他们在买房都不贷款的，你知道？好，总之就是说，你看余放比我们台湾的余放比真的是占世界前列，很可能是最保守的银行。像美国的银行来看我们的什么余放比，这0.16%什么东西，他们的判断会是什么？他们判断会说，你有非常多可以赚到的钱没有赚到。一般来说，银行赔得起的情况之下，抓3%到5%是坏账，就这样了嘛？对啊，然后就可以积极的去做很多其他投资或指定的放款。你有没有看过美剧？美剧的银行经理在放款，这是听那个人提计划，然后讲，然后他觉得可以，他就放给他，就是这样的。然后台湾现在要放款很难啊。我说在房子这边，所以超级坚挺了然后又来了，你看第7波信用管制，7波了，现在还能够上车买房子的人都是实力户。我说中古啦，好，都是实力户。你要这些实力户然后就房子要被法拍，太难了啦。在这之前有倒掉一大批其他的人啊，比方说股票被断头了或者怎么样，所以我们是完全不担心。台湾的房市真的是太过坚挺那这一方面是什么？政府在把控风险啊。那像现在不是杨金龙杨先生也说什么不动产的放款比例太高，把它驱赶出去。总之就是政府也在看这个风险，他也会怕嘛。结果他这样一管制下来，就变成银行在房贷这边超级保守。那超级保守形成什么？市场超级坚挺，很难啊，真的很难会发生，除非大家一起约好，我们1万个人就约好然后我们一起乱搞股票我们通通做期货好了然后通通1万个被断头，才会喷大量的这个法拍出来啊，大概就是这样。事实上就不会嘛，所以不用太担心我个人对台湾房地产的体质来说，我个人认为就这个余放比是要紧张什么？不用啦。所以我的说法是，台湾房地产要崩跌的几率很低。那会造成台湾房地产大崩跌的情况，我又说政治或是天灾的几率都会远远比什么台湾房地产突然崩盘。哎呀，这是我的判断这是我的看法，粗浅的看法一定是错的那错就错了，反正我自己的钱我自己负责，我也没有叫你要跟我投资什么的，完全没有我就是自己这样想，我还在持续在看高雄的房子，很不错啦那推荐给你。